格兰队长凯恩单场独中两元，凌晨率队以2-1险胜突尼西亚。欧新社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世足赛正如火如荼进行中，球迷一心为自己支持国家加油，但有研究发现，英格兰在世足期间家暴案件却增加了。旅美职业律师邱章清报，有中国男性球迷特别和老婆立了世界杯协议书，令人观耳喷饭大笑。在邱章曝光的世界杯协议书中，世界杯期间为了家庭和谐，夫妻双方经协商后达成以下协议，包括妻子承诺给老公营造轻松观赏气氛，不无理取闹，不把网路线，也不砸电视，同时要主动承担在上班日煮饭、洗碗、拖的、遛狗等家务事。邱章清报，有中国球迷立了世界杯协议书。翻社自邱章脸书。至于老公方面，不能在世界杯期间冷落老婆，每周也只能和朋友出去看球一次，在看球期间最多只能喝两罐啤酒。更特别的是，协议书明定若德国队输球，老公不能对家人发脾气或说脏话，违反一次罚950元台币。